好心叔叔给母子俩赠送了生活物资，还帮他们安装了取暖炉。妻子很关心母子俩的生活。今天阿米尔受邀和母子俩一起吃午餐，母子一起床，小哥就带过来好消息，叔叔今天会过来看望母子俩。这可把小哈桑高兴坏了，他赶快跑到山坡处，准备帮叔叔拿一些东西过来。快接近冬天，这边晚上的气温比较低的，叔叔从自家拿过来取暖炉。有了取暖器，晚上睡觉就没那么寒冷。叔叔想的还是比较周到的，这次还带了一些食物过来。小哈桑很感谢叔叔经常过来看望他们母子俩。阿米尔最近在建造新房子，暂时把自家的狗狗寄托在卡布里这边喂养。家里那边要带2个孩子，又要照顾这些狗狗们，还是不方便的。阿米尔跟卡布里说，今天过来帮他们安装这个取暖炉，首先把底座安装好，到时烧木柴的时候会稳固一些。小哈桑先去附近搬过来几块石头，而卡布里在旁边开始烧水。阿米尔把小哈桑认为干儿子，父子2人的关系越来越好。阿米尔叫小哈桑继续叫他为叔叔就好。平常要是需要帮忙的时候，他可以随时过来母子俩这边帮忙。阿米尔对卡布里说，真不好意思，我没有购买全新的取暖器，这次把家里那个闲置的取暖器拿过来，希望你们不要介意，不过还是可以使用的。我已购买了全新的烟囱，母子俩最近把新家园修整得很好，他们特意搭建了一个狗窝。最近这只母狗生了好几只小狗狗，小哈桑很喜欢现在的生活状态。阿米尔过来帮忙干活，把一些木柴折断拆下来，叔叔过来教小哈桑操作。现在是在手把手教他，先把燃料放进去炉灶里面，最好加入一些树叶，这样燃烧起来会更加充分。平常可以把烧水壶放在铁桶上面加热，晚上睡觉有这个炉灶会舒服很多。阿米尔先把烟囱的角度调整一下，随后继续往里面加入木柴。小哈桑在旁边看得很入迷。阿米尔告诫小哈桑，以后使用这个炉灶的时候，记得要小心一些，尽量不要触碰到铁炉外围。等把炉灶确定好位置之后，阿米尔就开始询问小哈桑的功课。最近有没有去上课？学校有开放上学的时间，最好每一节课都过去上课。卡布里很感谢阿米尔这次的赠送，有了这个炉灶，平常也可以在上面烧水。阿米尔建议母子俩把这边的地基再升高一些，这样下雨的时候，雨水就不会倒灌进来。门口这边的低洼位置还需要继续填上泥土。小哈桑从屋内拿过来一些烤饼，他准备拿到狗窝那边。这只狗狗是阿米尔那边带过来的，这次产了好几只小狗狗。看着母子俩的内心这么善良，阿米尔也是很感谢母子俩。炉灶这边燃烧的差不多，阿米尔说以后可以把土豆这些放进去，顺便可以做下点心吃。卡布里在灶台边泡茶，他很感谢阿米尔这个贵人的帮助。最近母子俩的生活慢慢的变好了很多。小哈桑在远处搬过来树叶，铺设在购物里面，这样狗狗们躺在上面舒服很多。卡布里很支持小哈桑给阿米尔做干儿子，这样以后老头就不敢过来欺负着他们。这边的新家园还需要继续完善中。上次阿米尔说要赠送母子俩几只山羊，卡布里说暂时还不用的，先把这边的基础措施完善好再说。阿米尔说，我妻子很关心你们母子俩，她本来今天要跟着我一起过来的，就是要带2个孩子不方便。阿米尔说，最近有很多网友问你们母子俩生活的怎样。过了不久，阿米尔打了热心网友的电话，他们再简单聊几句。这次打开了通讯软件，双方在视频聊天中。母子俩真的很感谢热心网友，网友让阿米尔多过来这边走走，适当的给母子俩提供帮助。晚点哈桑要去课堂上课，阿米尔说要陪伴他过去，
最后，叔叔和妻子通了视频，让玛利亚大概知道母子俩这边的生活情况。今天叔叔受邀在帐篷这边吃饭，真心希望母子俩的生活越来越好。